一位在武汉打工的河南农妇对大纪元记者哭诉，原本健康的父亲发烧之后被武汉五院拒绝入院诊治，五日之后窒息死在丈夫的身旁，死后被医院好像对待狗一样地匆匆收尸，迅速火化。她和丈夫连去殡仪馆送别的权利都没有。死去的老人姓孙，70多岁，她和儿子和媳妇在武汉居住了10多年，一家来自河南信阳地区的乡村，在武汉靠做些小生意和拾荒为生。死者的媳妇在探访的时候，大马医院只是给有才有势的人看病，丈夫用电动车拖住发烧的父亲走遍了多间大医院都被拒绝诊治，后来到了武汉第五医院之后，父子二人向医生护士下跪喊住哀求，亦都没有让老人家入院治疗。我肯定很难过嘛，我爸爸又不是治不好，你们穿就好了，他不给他穿，为他报他的娘见了哪里，我老公跪着求着他呀，要几多钱拔几多钱呐，把我爸爸一定要救，不救不救不救。姓孙老人的媳妇话，父亲在年29出现发烧38度多的症状，丈夫带着老人去了多家医院都被拒绝治疗，后来到了武汉第五医院，当日医院没有帮他诊治，丈夫将父亲拉回家，第二日亦即是年30再去，一直等到早上5点，医院没有帮他父亲做检查新型病毒，而是当作普通感冒处理，和老人家打了一支针。可怜姓孙的老人挨不到几日，在正月初四，即是1月28日，老人发病后的第五日，儿子再将父亲送去第五医院之后，眼白白看着老父死在自己的身边。姓孙老人的媳妇继续哭诉说，父亲死了之后的待遇连狗都不如，医院很急地将父亲的尸体包起来放在地下室。他出事的时候，他走的时候，走在我老公怀里头，我老公还在要我一扔啊，救命，你们救命！他也不理我，他也不理，最后把我的，最后他把什么了，他把那个布嘛，把我爸爸裹到骨里去了，搬到那地下去了。我肯定我爸爸死的冤孽又冤得很，我们是乡里人，我们乡里人他们把我们当个人，你晓得吗？他要我们这个狗日，我们真造孽，晓得吗？你爸爸走的好远好远，要钱给钱都不给交，你晓得他们给他有钱有势的人交的，我们是老百姓晓得吗？不单止父亲死得没尊严，连死了之后都得不到安宁，武汉五院将尸体直接运到去汉口殡仪馆，迅速安排火化。大纪元独家获得殡仪馆电话催促孙姓老人的家属同意火化的电话录音，汉口殡仪的工作人员在电话里面话给姓孙的家人听，汉口殡仪馆按规定要立即火化。我们这里收到了这个医院开过来的这个遗体接运通知单，有一名叫孙志安的同志已经去世，我们是汉口殡仪馆把他接运过来，按照规定予以立即火化。现在您是孙志安的丧事承办人，我现在跟你联系，要办理相关的手续。失去了父亲的两夫妇，连看父亲最后一眼的权力都没有，媳妇向殡仪馆哭诉，不让他们去看，催促他们快点火化，而连他们想出点钱自己火化父亲都不得。他叫我们快一点办，办得快一点把他火葬了，不叫我们去，他不叫我们去，他不叫我们看着他，我不叫我们见面。最后我这也是讲的，想把他，想叫他讨要，你要要钱给钱，叫我想把我爸爸整容，弄一下是不是？哎，不行，他现在心不行了，连狗子都不如，我们太讨厌了，没事了的吗？可怜姓孙的一家，父亲死了，做仔的想拍张相都不准。孙老人的媳妇在采访期间多次哭诉，父亲死得好冤枉。本来健康的父亲从生到死不过五日的时间。他不叫牌他都把哄起来了噻，他都把他卷起来了，他没有牌啊，我爸爸死了，一定要把他抱进去，
他们是太远了。